呀，已经是秋天了，很多地方的天气呢也慢慢的冷了。那很多小伙伴会感觉呀，这个喉咙不舒服，还有咳嗽的情况。如果经常咳嗽，也会影响到呼吸道和肺部哦。如果呢耽误到工作和学习就不好了。今天木子呢就给大家推荐一种果，虽然看起来不好看，但是有很好的止咳效果哦。请看，那就是罗汉果了。罗汉果呢被人们誉为神仙果，很多人喜欢用它泡水喝。那罗汉果中呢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果糖和葡萄糖等，有清肺利咽、止咳化痰、日常通便的作用。经常喝呢能够帮助缓解咳嗽哦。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呢多吃梨，梨呢水分多，能够帮助润肺、缓解咳嗽。得了，就8这